初夏的玄武湖与一场不期而遇的邂逅，5月的风刚褪去春日的微凉，南京的初夏便带着一种温润的呼吸感悄然而至。如果你这段时间恰好路过玄武湖，大概会和我一样，被一种不期而遇的温柔绊住脚步。凉翠堤旁的水面，不知何时已铺满了一层细碎的亮色，走近一看，原来是荇菜正迎着晨光悄然绽放。没有喧嚣的打卡人潮，只有微风拂过水面时泛起的涟漪和远处若隐若现的城林轮廓。说实话，每次在这种季节走进玄武湖，我都会忍不住放慢呼吸。城市节奏太快，我们总习惯用效率去丈量时间，却忘了自然从来不需要赶路，它只是按自己的节律，安静地把美铺陈开来。荇菜的开，不是一场盛大的宣告，而更像是一封写给初夏的私密信笺，等着有心人去拆开。有时候我总觉得，现代人缺的不是风景，而是愿意为一片水面停下来的心境。当脚步慢下来，眼睛才会真正看见荇菜之美，水面上跳跃的金色精灵。荇菜这名字听起来就带着几分古意，它不是那种一眼惊艳的浓烈之花，而是以极克制的姿态，在水面上铺开一片金黄。朵朵小黄花精致的像是手工掐丝珐琅，明黄色花瓣挺立在圆润的浮叶之上，阳光一照，边缘仿佛镀了一层柔光。最妙的是它随波轻漾的动态美，风一来，整片水面就像被轻轻拨动的琴弦，花叶起伏，光影流转。我常想，古人为什么偏爱用参差荇菜，左右流之入诗？大概正是因为这种植物自带一种流动的诗意，不张扬，却能在不经意间牵动人心。站在堤边看久了，你会发觉自己的心绪也跟着慢了下来。现代人总追求一眼万年的视觉刺激，却很少给眼睛留出凝视微小的耐心。荇菜的美，恰恰是对这种浮躁的一种温柔提醒，有些风景得静下心来，才能看进心里。它不争夺注意力，只静静存在，却能在某个瞬间，让人忽然原谅了生活里那些无谓的焦虑。凉翠堤与玄圃，历史与自然交织的静谧角落，沿着凉翠堤慢慢走，脚步不知不觉就踏进了玄圃的静谧之中。这一带的水域向来是玄武湖的隐秘角落，少了主干道的喧闹，多了几分文人画里的留白。堤岸垂柳依依，水面荇菜成片，远处紫金山的轮廓在薄雾中若隐若现，仿佛时光在这里打了个盹。历史上，玄武湖曾是皇家园林与文人雅集的交汇地，那些泛舟吟咏、临水赋诗的片段，如今都化作了湖风里的低语。我站在这里，偶尔会恍惚，几百年前的士大夫是否也曾在同样的水面上看过同样的荇菜？空间的延续性总让我着迷，自然景物不像建筑会轻易更迭，它以一种近乎固执的韧性，把历史与当下缝合在一起。每次走到玄圃，我都会觉得，所谓的文化传承其实并不在博物馆的玻璃柜里，而在这些年年如期而至的花叶之间，在每一阵吹过湖面的初夏之风里。我们总以为传统是沉重的，其实它很轻，轻到一片落叶，一朵浮花，就能把人拉回千年前的某个黄昏檀健次的歌声。声音与风景的共振，就在水色与绿意交织的最浓的时候，耳边忽然飘来一段歌声。是檀健次的声音，清澈里带着一点沙哑的质感，像初夏傍晚的风，不疾不徐地掠过水面。他的演绎没有刻意炫技，而是把情绪压得很低很稳，仿佛在跟这片湖、这些花轻声对话。从麦克时期留下的舞台功底，到这些年沉淀下来的音乐理解力，让他的声音里多了一种讲故事的厚度。我听过不少现场演出，但真正能让人瞬间静下来的，往往是这种不抢戏、只铺底的吟唱。说实话，流行音乐常常被贴上快餐标签，但当它遇到对的场景，反而能长出一种古典的根系。檀健次这段现唱没有宏大的编曲，只有干净的嗓音和恰到好处的留白，却恰好拖住了玄武湖初夏的轻盈。音乐与风景的相遇，从来不是谁衬托谁，而是两种频率在某个瞬间达成了共振。那一刻，我突然觉得，好声音和好风景一样，都不需要大声宣告，他们自己会找到懂得倾听的人。声音的价值不在于音量多大，而在于它能否在听者心里激起一圈涟漪视听交融。当流行音乐遇见古典诗意，当歌声与荇菜的光影在水面上重叠，一种奇妙的化学反应便发生了。视觉的静与听觉的动，原本是两个平行的维度，却在此刻被同一种情绪缝合。你闭上眼，能听见水波轻拍堤岸的白噪音，混着旋律的起伏；你睁开眼，又看见金黄的花瓣随着音符的节奏微微颤动。这种多感官的交织，其实正是现代人最稀缺的体验。我们习惯了隔着屏幕看风景，戴着耳机听音乐，却很少让真实的风、真实的水、真实的声音同时穿过身体。
玄武湖这场不期而遇的水上演绎，没有舞台灯光，没有提词器，只有自然与人为的默契配合。它让我意识到，艺术的最高境界或许从来不是制造，而是唤醒。当一段歌声恰好落在一片花开的时节，当一个人的声音恰好贴合一座湖的呼吸，那种瞬间的完整感是任何后期剪辑都无法复制的。生活里的惊喜，往往就藏在这种不期而遇的刚好里。我们总想把体验标准化，却忘了最动人的瞬间永远无法被预设成是与慢生活。在喧嚣中寻一处心灵栖息地，南京这座城，骨子里带着一种不紧不慢的从容。秦淮河的桨声，梧桐树下的光影，玄武湖的四季，都在无声地诉说着一种与时间和解的生活哲学。而这次荇菜绽放与檀健次献唱的交织，更像是一次城市慢生活的温柔示范。在快节奏的当下，我们总被必须做点什么的焦虑推着走，却很少允许自己只是待一会儿。其实，美从来不需要预约，它只在人愿意停下来的那一刻显现。站在湖边，看荇菜随波轻摇，听歌声在水面回荡，你会突然明白，所谓治愈，并不是逃离城市，而是学会在喧嚣中为自己留一扇窗。玄武湖没有变，变的是我们看待它的方式。当我们不再把风景当作打卡背景，而是当作与自己对话的媒介，那些日常的水波、风声、花影，都会变成生活里最踏实的锚点。慢下来，不是浪费时间，而是把时间还给自己。城市再大，也不过是无数个此刻的叠加，而真正的生活，就藏在你愿意为一片花叶驻足的这几分钟里，初夏的馈赠与未来的期待。初夏的玄武湖，荇菜中会随季节更替而引入水下，檀健次的歌声也会在曲终后散去，但那种被自然与音乐共同抚慰过的感受，却会在记忆里留下绵长的回音。每一次花开，都是一次短暂的相逢，每一次聆听，都是一次内心的校准。我们总期待宏大的叙事，却常常忽略，真正能长久陪伴我们的，恰恰是这些微小而确定的瞬间。也许明年此时，我还会回到凉翠堤，看荇菜是否依旧金黄，听风是否依旧温柔。但我知道，无论风景如何流转，只要心里还留着对美的感知力，每一个初夏都不会虚度。生活从来不是赶路，而是感受路。愿我们都能在这样的季节里，学会驻足，学会倾听，学会在一片荇菜、一段歌声中，找回属于自己的呼吸节奏。毕竟，最美的风景从来不在远方，而在你愿意为它停下脚步的那一刻。当你不再急着抵达，路本身就成了答案。